升值了，台股就笑了吗？哦，连续几天呐、重贬的台币，今天终于看到升值了哦，也让呢大盘信心回稳。今天呢，加权指数啊，受到美股电子盘反弹的带动，今天呢是开高走高，最高一度涨了343点，中场是涨了310点哦，收17301，距离年线呢只有99点了，成交量呢是2609亿元呢，还是稍微有一点点的不够。我们看它今天呢，可以说是一个垃圾盘啦、因为一半都是它贡献的。台积电在法说会的前一天，为什么资金这么积极的卡位呢？难道法说会还有更惊喜的内容吗？连联发科哦。联电呢也都联袂的破底反弹了，而今天呢盘中传出来说，有可能我们暑假之后回国不用隔离了，航空股、旅游股全部都疯了起来，就连航运股也开始这个盘整之后向上来带动。我想问一下赵丽老师哦，今天台北股市这根大长红哦，等了两天终于等到了啦，虽然说还没有收复年线，因为你说了破了年线至少5天内要站回去嘛，只差了99点，不过今天的表现还不错。电子股的大型股反攻了，但是量有一点点不足，你认为啦现阶段吼最坏的状况是否已经过去了？之前有一点点恐慌超跌，会还我们一个公道了吗？对，没错，像指数的部分，其实之前跟大家说过了，在17000点以下，大概只有这三天了哈、那并且这两天都拉出比较长的一个下影线，所以指数越接近17000，本来它就是一个短期的底部。那我跟大家报，除非俄乌有重大的一个变化哈，不然理论上17000就是一个，昨天也是一样，好，也拉回来，拉回来，然后下影线拉起来。那当然，今天来讲，有些人会觉得，为什么指数突然之间涨这么多？因为今天美股其实说真的，四大指数是开高，对，是开高之后尾盘几乎收黑，因为在盘中又传出消息，缩表的部分有可能6月就会启动，5月有可能就会通过。同一个理事来讲话了，所以呢，其实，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那大家觉得应该也不会太好。虽然盘后的电子盘是反弹，可是我跟大家报告过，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昨天我们讲，其实电子股的部分，尤其台积电。因为明天要下午要召开法说，那其实我也比如说科斯托兰尼的狗与主人的部分，就是说我的基本面未来虽然会下修，可是我的股价已经崩盘了，已经连续性的，不要说连续性，已经波段大跌的状况之下，其实股价已经领先走了很长的一段时间。所以假如说当利空动画，当有空窗期，或者是大家预期的有可能有利多的情况之下，它就容易出现指数的所谓的一个个股或指数的一个反弹。好，那今天来讲，当然指数大涨310点了哈，其实最主要还是电子股啦，因为你看到其实不管是台积电啊，或者是联发科，当然也还有其他的航运等等，还有鸿海，还有联电等等，其实你可以看到今天还是由电子股来领军来往上攻哈。那你能不能重回站上年线之上的水准？我想还是要看电子啦，对，电子还是要表态。那不过我觉得以目前来讲的话，其实大概就是一个还是一个箱型整理的格局，就是说。当然今天指数比较强势，大家的信心稍微会恢复，可是追加的意愿其实并不是太强，因为2600多亿，对，没错，那不过就是说让大家不要那么恐慌了，其实对整个大盘或者是个股去做轮动其实是一件好事。所以我觉得以目前来讲的话，俄乌只要不要大幅的恶化，其实这个地方有一些跌升的股票，它会开始陆续轮动的一个走势的。好，跌升的股票哦，不只是散户哦，之前600块以下用力买哦，连这个大咖都来买了吗？这个是万海哎，海龙王，万海哦，他们公告说买了562张的台积电，买蛮多的哎，对啊，价格是581.5元，总金额3.2亿，已经累积手上有946张的台积电。难道万海抄底成功了吗？另外一家是国宾啦，3月17号就公告卖了台积电，赚了750万之后，又买回了，买了540张，价格是574.7元。其实两家公司哦，进场的时间点都差不多、可是吼、在大户买的时候呢，所以散户很多人是那个流泪的离场啊， PTT 很多的台积电毕业文，但是这个时候呢，最懂台积电的外资前外资分析师他力挺神山，他认为今年的营收还是可以成长30%，先进制程优势跟产业周期是完全脱钩的，你不能并在一起看，毛利率55%以上，今天有平面传出来，其实第一季可能就来到高标了。台积电明年成长不错，股价会回到合理的价位是多少呢？那全网很神呢、法人估啦，可能台币贬值1%会影响获利0.5%，不受通膨的打击，获利营收会季季增，关股6连满，零股这5天增了653万股。那除了这个先进制程呢？
跟这个整体的产业周期脱钩啊，股价、啊、这个基本面走在最前面之外呢，我们看到成熟制程今天也谈了哦。立基电的董事长黄崇仁说，我们毛利率51%啊，85%以上的产能有长约来确保价格，电源管理 IC 需求还是很强劲。他有人问他驱动 IC， 他说的确是比较不好，可是有这个电源管理 IC 却补上去了。我想问一下赵立哥，望海的动作，它的抄底，它的过去的投资记录神不神准？那这一次我们怎么看它的动作？是不是真的是买在还不错便宜的价位？对，没错，你看一下啊，它最近买的是581.5元啊，那另外的国宾的部分买574元哦。其实我觉得哦，其实外资这一阵子真的都在大买超了，那其实反而是国内的这些法人。等等或者是投资人哦，其实进下去做买进的一个动作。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在万海的部分来讲，我们先看过去啦。好，其实他在109年3月12号的时候，他公告取得台积电2500多张，台达电，那他的一个均价来讲的话，算135元好了，那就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股价来讲，从此之后就没有几乎没有低点了，平步青云啊。对，当然他是买在这个地方啦，不过公告的位置点是在这个地方。公告完之后，你可以看到，你发现台达电那时候一定大家也非常恐慌，对。然后之后股价来讲，刚好遇到行情啊，就整个行情起来，那总共从这个地方涨到这个位的高点，总共涨了163%。嗯，你说涨的多不多？其实真的很多。以台达电，哎，台达电不是小型的股票，这是大型的股票，你可以涨成这样。所以我觉得就以上次来讲，他投资的眼光相对上来讲真的是蛮精准的，并且他都是以这一些未来产业相对上来讲，因为台达电也是在绿能首屈一指的，所以我觉得理论上来讲的话，当然他抱着长线来讲会有很大的机会。那好，他这一次买进了所谓台积电的部分，那因为现在的大环境不太一样啦，就是说大家对于未来的景气的看法来讲的话，相对上来讲真的比较谨慎一些些。好，那我们看下一页的部分。好，为什么敢买台积电呢？对，没错，那台积电的部分来讲，当然就是说你看一下，就是说台积电当然明天下午要法说，所以在今天来讲其实很多卡位的买盘，因为台积电的法说，其实说真的跟上一次的法说，因为上一次的法说其实对未来展望已经讲得非常好的，对，大概高标大概就接近30%了，就以今年的 YOY 营收的部分，那毛利率的部分也表现得不错。那你这一次来讲，因为你要在优于去上一次的法说的预期要多很多，我觉得那个难度太高。为什么？因为现在的产业的景气，但不是说只有台积电，我一直强调现在是全球的产业的景气大家会怕啦，不管封城，不管疫情，不管升息啦，不管是俄乌啦等等，确实。所以你可以看到全球的股市会这一波的修正，最主要就是大家对预期的一个未来相对上来讲稍微比较谨慎一点点。所以假如说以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我个人觉得假如说我们就展望的一个部分来做观察第二季的财测啦，因为第一季的所谓营收的部分已经较去年同期成长了大概35%以上了，那你第一季已经垫高了，他预估今年大概高标才大概29%、30%，那今年第一季已经比去年同期成长已经35%以上了，到底要逼死谁啊？对，所以他第一季说真的已经非常好了，那你第二季你说要真的营收要超过7%到9%的机会，这是最乐观的情境，这个真的蛮困难的啦。那理论上就是说他也不至于说真的0%接近0%，我觉得这个也不至于啦，因为从他上次的法说财测来看，大概应该是3%到5%的一个水准啦，所以应该是会比较落在营收的激增，会比较落在这个地方。那毛利的部分大概应该也是落在这个地方啦。对，那好，你看一下他的预测，一般来讲都3%到5%。就如果说如这个哈，这个中间基本派的内容在走的话，股价可能会反应涨3%到5%。那假如以昨天收盘价来看的话，其实你涨今天已经涨了快3%。对啊。那你假如说涨5%，大概就5%85%，好，就大概5%85%那附近。当然这个要搭配美国的科技股这几天的一个表现，这个是重要的，因为它有可能往600元来进行挑战。假如刚好运气也好，美国的费半刚好，因为美国的费半科技股这一波也跌蛮深的嘛。那假如未来这两天真的也顺势刚好起来，那或许真的有机会向600元来做挑战呢。我想是这样的情形。好，那另外的部分来讲，就是在所谓的一个，就都没事嘛。对，成熟没有砍单啊。对，成熟制程的部分，其实我也跟大家讲过，你看一下哈，你比如说像我们先看台积电好了。好，其实台积电也一样啦，就是说这跌到这个地方，我觉得短线上来讲它会反弹，因为有这样的好。那联电的部分，好，2303今天也是涨。对，也是一样，就是说它从68.5，那当然更高是70几块，那跌到这个地方。我个人觉得，当然预期未来大家都会
都会下修，预期都会下修。可是说真的，跌了这一段之后，超跌了。我也说过，其实真的短线上来讲是超跌，所以应该都会反弹啦。好，那我想这部分来讲，当然陆行之也有出来，也说被超卖啦，哦，就是说它会合到合理的一个价格。那当然它的合理价格到底是多少，都不知道。对，它没有讲出来了哈。不过你看一下。部分的订单确实有调整，那伺服器车用相对上来讲还是不错。那另外的部分来讲，其实他要讲到一个，就是说三奈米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真正三奈米第三版要量产的话，是明年有可能上半年接近第二季的一个状，或者下半年就会开始整个第三代的一个改良型会出来。那其实，在陆续量产的时候，其实它的一个折旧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就会比较高，对，没错，所以它会影响到毛利率，这个是确实的。所以我觉得以目前来讲的话，台积电这个地方来讲，应该还是一个箱型的整理，就是说它的高点有可能就是接近600块，哦，那低点的部分有可能520啦或530等等啦，那当然这个要搭配全球的一个景气的一个看法的。好，台积电的看法就看明天法说会见证这样，但已经讲了法说会的利基电股价可以还他公道吗？对，那利基电的部分其实也一样了，其实当然他也觉得长约的一个保护，其实你看一下这个第一期的获利都很好，营收这个都很好，这个其实股价都反映未来。那不过就他认为非标准型的产品的部分相对上来讲比较好，没有受到需求放缓，就是利基型的低润的部分，利基型的驱动 IC CMOS 的部分的确有修正，对，没错。那他认为电源管理 IC 对很不错，对，没错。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其实你可以看到它长约的部分来讲的话，大概有80%啊，他已经签了80%。那他认为下半年的部分来讲，毛利率还是会比上半年好，所以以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其实你像利基电的部分，其实股价也跌了，我觉得这种股票都会反弹啊。那当然这个都还是一样要搭配一下美国费半的一个指数的一个部分。好，那今天呢这个破底翻呢，涨幅最大的就是2454的联发科。对，没错，其实昨天我也跟大家讲过，像这种股票跌了一段，其实之前我们真的相对都看比较保守，可是因为三月的营收公布当然很不错，再加上台积电的一个明天的法说，所以半导体这一块来讲的话，其实短线上应该会有反弹的一个机会。月底就是联发科的法说会，没错，大家就听听看这个哈执行长怎么样来说产业的变化了。晶圆双雄呢今天都反弹了那有一些跌升的相关的概念股，第三代半导体最近也是跌得稀里哗啦，对，没错，有没有机会也展开跌升反弹？对，我觉得半导体这一块只要慢慢的起来的话，当然晶圆代工啦、封测啦、IC 设计啦，甚至于第三代半导体这边其实都有机会啦。那当然，因为汉磊的部分他要办现增的，好，那嘉晶的部分也是一样。好，那我觉得就关注一下，你比如说像2340的一个，对，因为外资的部分最近来讲也在买超，那股价这一段也慢慢的跌了一段了，那有日亚化的资金等等，我觉得这一块相对上来讲应该短线会有表现的一个机会。好，那吉兆老师最近有提醒大家，这个你的资金配置要做好了，电子呢可能呢要稍微找产业前景好的去布局。那好，传产股部分呢就看的是钢铁股了，因为钢铁股的确好多公司三月份营收都创下了历史新高。老师呢这几天呢一直跟大家来这个叮咛的就是5009的荣钢。那荣钢今天的股价哦是最近有投信连续4天的买超，今天股价呢也是出量大涨，怎么关注钢铁族群的变化？对，其实没错，当然现在来看哦，你比如说钢铁股的部分，其实今天有一档比较强的，就是1605的华兴，其实连续强两天，对，很强哦，强，对对对对，你看一下，对，你看股价来讲的话，当然出现了表态的一个动作，所以就是说钢铁股当然三月份部分的钢铁股其实表现出来的都是营收创新高啊，是真的还蛮不错的。那我觉得假如说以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当然你比如说像中钢、中鸿等等这些或不锈钢的族群，我觉得相对上来讲当然它都还是有震荡走高的一个机会，因为这些原物料来看的话应该都还是维持相对高档的一个位置。那当然我们选择的大概就是特殊钢的部分啊，其实你看一下5009的一个荣钢的部分也是一样哦，其实股价整理完，我觉得这种股票啊，其实你看在昨天来讲拉出了比较长的一个下影线，你看今天来讲的话出量就创新高，我觉得这种价量配合都还不错了。那由于因为整个它的一个订单的宁静度来讲的话，其实到今年的下半年的8到9月，并且特殊钢的部分 DSS 其实它是停产，乌克兰的特殊钢大厂，对，没错，那它油气用钢啦、或者是军工航太的用钢等等这些的需求其实都是蛮大幅度的一个成长。那钴的期货最近这一年来讲也是呈现震荡走高，并没有那种嘎空啊、嘎上去又想，所以这个代表其实需求真的是强的啦，真的有需求，真的有需求，不是什么妖孽那个乱，对对对对，不是乱涨的。对，好，那其实它是台湾钢铁集团，是那个台钢集团最近好强哦。对，它其实它是全台湾里面电炉厂最大的啦，就是说
你要炼铁，当然有两种，炼钢啊，有两种，一种是高炉厂，一种是电炉厂。那台湾钢铁这个集团，其实它就是台湾最大的电炉厂，从上中下游一贯的。那在上游的部分来讲，其实就是龙钢啦。那你看一下下游的部分来讲，有你看一下春雨、九阳、关田钢，其实你看一下，2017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关田钢的部分，其实你看也慢慢上来，2012的一个春雨的部分，2012，对，你看一下。对，你看也慢慢上来，其实我觉得就是说他们的集团也慢慢上来。那我觉得其实龙钢的部分，当然你不要去追，可是拉回来，我觉得相对这种基本面展望不错的，也是一个选择。好的，赵爱老师呢，今天呢跟大家提醒啦，这个半导体呀、啊，其实呢尽管哈、哦、先进制程展望不错，成熟制程呢有一点疑虑，不过呢现阶段半导体的这个相关类股真的是哈、哦、已经跌到见骨头了，短线上面是可以酝酿反弹的机会。另外呢，传产部分他看好的是钢铁族群哦，营收创高，报价持续涨，特殊钢的荣钢呢大家可以多做留意跟介入了。如果说你对操作手中的这个呢电子股或传产股任何问题的话，可以参考画面上面赵丽老师的大头娃娃，跟他加一个 like 扫一下QR code， 老师的这个呢操作的一些建议呢会在里面跟大家来做进一步的分享跟讨论咯。